我们学校接收了两个特殊的学生，他们在上个学校里将同学欺凌致死，因手段残忍震动一时。他们还笑嘻嘻地说，我们还小，不会受到惩罚的。我摸着他们的头微微一笑，没错，这里就是你们的庇护所。他们还不知道在这里他们不会有长大的那天了。你们是为什么被上个学校退学的？这句话刚问出口，我对面坐着的两位家长脸色骤然一变。其中一个家长最先反应过来，他卑微地起身给我递了根烟，边笑边说道，因为出了一点小误会，两个孩子感情好，就约着一起转学过来了。另一个家长赶紧应和，是的马老师，现在俩孩子没地方要，帮我们辩护的牛律师说让来您这儿问问。突然一个穿着深蓝色运动服叫张千文的男生笑嘻嘻地开口，因为我们杀人了呗。另外一个比他个头稍矮的男生叫宋和，两人得意洋洋的挤眉弄眼，仿佛小小年纪杀人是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事情。张千文爸爸暴怒，朝着他的后脑勺抽了过去，把嘴闭上，再瞎说老子弄死你。张千文如一头小兽一样跳了起来，恶狠狠地盯着自己爸，来，你现在就弄死我，你弄不死我，回头长大我就弄死你。局面瞬间乱作一团，我把手里的资料一扣，安静，你们两个霸凌杀害了一位同学，对吧？但因为你们年龄尚小，再加上没有找到犯罪证据，牛律师依托这一点给你们做了无罪辩护，虽然躲过了司法的制裁，但现在已经成了臭名昭著的过街老鼠，没有学校会愿意接受杀人犯的，所以你们找到了我们这里。我扫视着面前这些人的脸庞，被我说中后，他们的脸上有惊恐，有得意，有不安，但没有一个人有愧意。一阵致命的沉默后，我突然拍手笑道，恭喜你们，我这里专收你们这样的学生。家长们不可置信地看着我，真的吗？我点点头，当然了，我们学校的宗旨是有教无类，不管什么样的孩子我们都会用心教育对待。家长们欣喜若狂，一口一个马老师喊着我，还把早就准备好的礼袋红包往我手里塞，谢谢老师，您才是真正的教育者，我相信孩子能在您这里走上正途，孩子们做了错事也要给改正的机会，感谢您愿意给孩子们机会。我没有拒绝他们的红包，收下钱后我盯着那两个少年，你们愿意在我们学校重新开始做一个新造的人吗？他们瞪着我，显然没想到还有学校愿意接受他们。张千文啐了一口痰，不屑地看着我，我们可是杀过人的，别惹我们。我笑了笑，放心，我们学校最保护你们这种小孩哥，你们绝对不会后悔自己的选择。送走了他们的家长，我正打算带他们熟悉一下环境，突然门口冒出来一位记者堵住去路，请问您知道他们犯下的罪行吗？我淡定点头，知道，所以来我这里改正错误吗？那个记者皱着眉头，一副被我恶心到了的神情。改正？你知道他们霸凌虐杀的手段有多残忍吗？那个被害死的孩子什么都没做错，这两个恶魔有给过那个孩子机会吗？听到记者的话，一直跟在我身边的张千文和宋和嗤笑了一声，傻呗。记者脸色大变，你们说什么？张千文双手插兜，一脸不屑地看着记者，我说你是傻呗，不就杀个人吗？大惊小怪的。记者颤抖道，不就杀个人？张千文个头很高，小小年纪身形跟成年人差不多，他晃了晃自己的拳头，你也想死？就在这时，宋和趁机掀开了记者的裙子，记者被吓了一跳，暴怒道，你们干什么？我无动于衷地看着这一切，而宋和和张千文哈哈大笑，哈哈哈哈，你看他那个样子，骚货。记者恼羞成怒，但他努力压下自己的情绪，只问了一句，我只问你们一句，你们真的对死者一点愧疚感都没有吗？宋和和张千文冷冷地看着他，我能感受到他们眼中的杀意。如果我不在这里，如果这是个无人的小巷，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可想而知。沉默几秒后，宋和咧嘴一笑，愧疚是什么东西，能吃吗？有能耐你来抓我呀。道歉啦，姐姐，我们还小，是不可能偿命的哦。记者阴沉着脸没有说话，宋和和张千文笑着继续往前走，还畅想着即将开启的美好新生活。我悠悠开口，他们的话你听到了吧？记者扶了扶眼镜，听到了，之后就麻烦你好好给他们改正了。真可怜，他们还以为这里是他们的庇护所。办好手续的第二天，张千文和宋和就来班级报到了，我将他们安排的班级和他们原来的班号一模一样。去班级的路上，他们还在嬉笑怒骂，可进入教室后，他们却愣住了。宋和揉了揉眼睛，张千文也脸色一变，我微笑道，怎么了？台下所有同学都在注视着两人，同学们的嘴角扬起一丝诡异的微笑，眼神亮而空洞，看来是很欢迎两位新同学呢。张千文大喊道，这班里的人和我之前班里的同学一模一样。宋和双腿颤抖，他颤颤巍巍地拉了拉张千文的袖子，看那里。张千文顺着他的指引看过去，突然惊恐地大叫一声，陆鑫。陆鑫就是被他们霸凌虐待致死的小男生，此时的陆鑫穿着校服安静地坐在一旁，他旁边的座位是空着的，随时等待新同桌的莅临。我摸了摸张千文和宋和的头，看来你们对咱们班同学的名字很熟啊，那你们谁愿意做陆鑫的同桌呢？话音刚落，张千文和宋和对视一眼就要往外跑，这时砰的一声，教室的门自动关上了，门带出一阵猛烈的风，将张千文和宋和震得坐在了地上，哗哗哗，张千文的校服裤子一湿，居然尿了出来，一股尿骚味弥漫在整个教室里。我微微一笑，看来张千文是高兴坏了。陆鑫，过来领你的新同桌吧。陆鑫面无表情地站起身来，点了点头，就要过来拽张千文。张千文一边大叫一边后退，宋和惊恐地看着我，你到底是什么人？我微笑着看向宋和，一步步走近他，告诉我这里是哪里，学校，你是什么？宋和头上沁出豆大的汗珠，我是人。我摇了摇头，你不是人，是畜生，来告诉老师畜生应该待在哪里。宋和嘴唇微动，惊恐地看着我，我笑了笑，畜生应该待在屠宰场里，欢迎你们来到专属你们的地狱。张千文和宋和呆坐在地上已经无法动弹了，随着我慢慢的靠近，二人双眼紧闭，吓得抱在了一起。鬼呀，救命救命。过了片刻，教室门口的风停了，整个屋子如同死一般的安静。等他们再睁开眼的时候，教室里的同学变成了他们完全陌生的模样，正一脸好奇地看着他们。宋和惊魂未定地看着张千文，这是怎么回事？刚才那些人呢？我站在讲台上清了
清嗓子，你们怎么还不回自己的座位？张千文使劲拍了拍自己的脸，然后喘了口气，幻觉吧，刚才可能出现幻觉了。二人互相搀扶着站了起来，慢慢坐回到陆欣的座位旁。可是他们刚落座，凳子猛地一下被抽开，二人直接重重地摔在了地上。他们俩瞬间恼羞成怒地跳了起来，一把揪住陆欣的衣领，你想干什么？陆欣面无表情道，初次见面，开个小小的玩笑而已。全班同学这时纷纷扭过头来，哈哈大笑。张千文和宋和之前哪受过这种羞辱，之前这种把戏都是他们用来对付别的孩子的。两人二话不说便举起了椅子，宋和恶狠狠地盯着前面的同学们，笑你大爷，我看谁给老子笑。我转过身用板擦使劲在桌上拍了好几下，肃静，注意课堂纪律，我们要开始上课了。话音刚落，班里的同学们一瞬间安静了下来，只留下一丝诡异的笑容盯着张千文和宋和，五十多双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二人，两个人的头发瞬间立了起来。我没有理会他们二人，而是拿起粉笔不紧不慢地在黑板上写下今天课程的内容，必修一，霸凌实务。同学们，今天我们要来继续学习霸凌的技巧与方法。众所周知，随着科技的进步，当下的霸凌已经不局限于拳脚，有更多的生活物品可以为我们所用。我一边说一边从包里拿出几样教学道具，刀片、卷发棒、弹簧刀、圆规、棒球棍等物件，被我整整齐齐地摆放在了讲桌上。宋和和张千文惊讶地站了起来，不可置信地打量着我。宋和一边咬牙一边恶狠狠地瞪着我，什么玩意儿，你他妈内涵我们是吧？张千文站起来一脚把桌子踹翻，马老师，有什么话您直说呗，不就杀了个人吗？这事儿过不去了是不？我还没来得及回应，坐在第一排的一个个子很矮的小男生端着一个大保温杯快步走到了二人的面前。你们说话声音太吵了，把嘴闭上。说罢，那个低个子男生直接将保温杯里滚烫的热水朝两人的脸上泼了过去。二人根本没来得及反应，一大团水蒸气瞬间便在他们面前蒸腾开来。男生拿着保温杯诡异地盯着他们，发出咯咯咯的笑声。他们掩面嘶吼，二人的惨叫声不绝于耳地回荡在教室之中。凉水，凉水在哪？我悠悠地走到他们二人身边，一把抓住他们的头发，在他们的脸上揉搓了一下。他们发出了杀猪般的惨叫声。我冷冷道，我刚才是不是有强调了课堂纪律要肃静？你们怎么还在大呼小叫啊？宋和首先害了怕，他下意识地拉住了我的袖口。马老师，我们错了，不叫了，不叫了。我微微一笑，很好，那回到座位上课吧。随后我宠溺地摸了摸那个小男生的头，做得不错，看来上节课老师教的内容有认真复习哦。两个人咬着牙强忍着疼痛坐了下来，前排一个扎着马尾辫的小女生回过头贴心地给二人递了几张纸巾。张千文一把夺过纸巾，看什么看，骚货。转过去，小女孩笑盈盈道，我的水彩笔没水了，可以问你们借一下吗？宋和也不耐烦道，你看我俩像学习的人吗？没有，赶紧滚。小女孩没有多说什么，她转过身慢悠悠地从文具盒里掏出一把锋利的裁纸刀来，你们有啊？因为我要借的是红色的水彩笔。说罢，她猛地一把按住了宋和的手腕。宋和想抽开，但是发现小女孩力大无比，根本无法挣脱，她的手就仿佛被死死地钉在了桌面上一般，动弹不得。小女孩笑嘻嘻道，别怕，我只借一点。宋和惊恐道，你想干嘛？你拿刀想干嘛呀？张千文见状拿起一旁的花盆就冲小女孩砸去，可是花盆被砸了个粉碎，小女孩却一点事都没有。小女孩拿起裁纸刀朝着宋和的手腕直接切了下去，随着宋和的惨叫，一股黑色的鲜血涌了出来。小女孩拿起水彩笔在桌子上的鞋里站了站，满意的松开了手，谢谢你宋和同学，以后我们互帮互助。张千文被这一幕给彻底镇住了，他瞪大双眼，瞳孔抖动着问我，这到底是什么学校？我眯着眼睛看着他们，在他们耳边悄声道，之前不是说过了吗，这是专门庇护你们的学校啊。就在这时，下课铃响了起来，我整理了一下自己的公文包，那今天的课就先上到这里，这些教学道具我就留在讲台上。陆欣在吗？陆欣缓缓地站起了身子，你是班长，课后你带领班上同学跟这两位新同学认识一下，顺便温习一下我教过的东西。陆欣的嘴角勾起一丝笑容，好的马老师，我跟他们可太熟了。宋和的额头上沁出了豆大的汗珠，他盯着陆欣身子不由得往后退去，一不留神跌在张千文的怀里，二人双双栽倒在了地上。张千文颤抖道，陆欣你到底是谁？陆欣面无表情地俯视着他们，我是陆欣啊，难道你们不认识我吗？宋和咽了口唾沫，恍惚间陆欣一下变成了那个被他们杀掉的陆欣。二人吓得再次闭上了眼睛，睁开眼睛的时候，他们二人已经被班上其他的同学们围在了中间。只见这些同学手里拿着刀片、卷发棒、铁棍，刚追正一脸兴奋地看着他们俩。新同学，我们交个朋友吧，听说你们很擅长用铁棍打人啊，教教我好吗？张千文和宋和步步后退，脸色惨白，别过来，你们要干什么？敢靠近我就弄死了你们。我满意地点了点头，转身将教室里的门反锁了起来，要好好和同学们相处哦。没走几步，教室里传来了惨叫声。过了好几个小时后，我重新回到了教室，屋子里一片凌乱，昏暗的夕阳洒在墙角，张千文和宋和二人蜷缩在角落里不断地呻吟着，他们的衣物已经被扯碎，处处都是伤痕，满身的血污，俨然一副奄奄一息的模样。宋和看到人过来就慌忙求救，救我，老师救我。我蹲下来微笑看着他们，怎么了？你有什么事情需要老师帮助？张千文不可置信地看着我，老师，我们被人打了你看不见吗？啊，确实看不见呢。张千文的牙齿咬破了嘴唇，他死死地盯着我，你放屁，你就是故意的，你纵容他们欺负我们，有你这么当老师的吗？我抚摸着他的头发，张千文颤抖了一下，我缓缓道，同学欺负你，你就没有错吗？神什么？为什么别的同学都能好好相处，你第一天就被欺负呢？一个巴掌拍不响，想必你也一定有错才对，就这样原谅他们吧。宋和挣扎着颤抖着给我看他胳膊上被烫出的一大串水泡，你看不见我被烫伤了吗？快送我去医院，叫我家长来。我叹了口气，
孩子们小打小闹，哪里需要叫家长呢？我们受伤了，我摘下眼镜，可我看不见啊。你们可能觉得老师瞎了，可你们不是很熟悉老师瞎了的样子吗？这样你们才能自由自在的用圆规往别人身上扎，拿铁棍敲在别人的头上，甚至抢钱杀人。家长看不见，老师也看不见。我笑了笑，死死地看着眼前的两人，老师也无能为力，所以要靠你们自己了。现在你们该回宿舍了。两人动弹不得，且吵闹得太厉害，说着什么要回家，这里是地狱的话太幼稚了。我只好用抹布堵上两人的嘴，将他们在地上拖回宿舍。一到宿舍门口，二人便傻了眼，一扇大铁门横在二人的面前，里面是深不见底的黑暗。宋和终于情绪绷不住，带着哭腔道，这不是宿舍，这是地狱吧。我笑了笑，小孩子说话可不能这么难听哦。说话间，只见陆欣从宿舍楼里走出来，打开了那扇铁门，快进去休息吧。张千文和宋和现在看见陆欣就打怵，条件反射的往我身后躲，我一把把他们薅出来，自己同学有什么可怕的，难道他们还会吃了你不成啊。陆欣笑了笑没说话。这时宿舍里其他的同学走了出来，直接把二人抬了进去。陆欣抬起胳膊指了指远处的厕所，你们就睡那吧。宋和差点没呕出来，他彻底爆发了，挣扎着站了起来，老子不念了。张千文赶忙附和，就是我们要回家，什么鬼地方。两人用默契而惊恐的眼光对视了一眼，就要往外冲，可是刚碰到铁门，一道强大的电流便直接将二人电飞，一股皮肉被灼烧的臭味散发了出来。张千文疯了一般的爬起来，这到底是什么地方，放我们出去。宋和抱住头大喊，救命妈，快来救我。陆欣从桌上拿起一把斧头拖在地上，来到二人面前，马老师他们要跑，要不把他俩脚剁了吧，这样就跑不了了。宋和望着面前的陆欣，身子不由得抖了起来，你别过来。张千文爬到了我的面前，你不是老师吗，现在看见了吧，他要杀我们，你为什么不管。我摇了摇头，都说过好几次了，我只是老师而已，只负责你们的学习，同学们的小打小闹可不是我该管的事情。听完我的话，两个人都沉默了。陆欣缓缓地将斧头举过了头顶，可就在斧头要落下的那一瞬间，我打开了铁门，算了，给你们个机会，你们跑吧，趁我还没反悔。二人不可置信地看了彼此一眼，然后慌忙地爬起身就跑了出去。他们先是疯了一般地跑到一楼的大厅，拿起电话给他们父母打电话，可是电话拨通后，听筒里传来，对不起，您所拨打的用户是空号，请查证后再拨。不可能，这是怎么回事。宋和焦急地看着张千文，张千文急得直接扇了宋和一耳光，都什么时候了还管这个，报警啊。说罢张千文一把夺过了电话，直接拨通了报警电话。接通之后，他焦急地求救，喂，是110吗，我们被非法囚禁了，有人要杀我们。电话那头空了片刻，紧接着发出了一阵瘆人的笑声，你们难道不该被杀吗。张千文愣住了，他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宋和这时颤抖着拍了拍张千文，然后将电话后面的线提了起来，喂，你看这电话没接线也没接电，刚才怎么会接通又怎么会出声呢。张千文吓得一松手，电话砸在了地上。这时我缓缓走到他们面前，捡起了滚到我面前的电话，继续拨呀，看看有没有人会来接你们。他们俩彻底崩溃了，宋和开始疯了一般的砸门，救命，来人啊，放我们出去。张千文拿起了一旁的打火机，狠狠地看着我，开门让我们走，要不一把火把你这儿点了。见我不为所动，张千文直接点燃了书架，一时间火焰借风而起，很快便窜上了天花板。不想把你这破地方烧烂的话，就快给老子开门。可是他话还没说完，那团火焰忽然调转了方向，像疯狗一样朝着张千文和宋和扑去。张千文来不及反应，那团火便顺着他的腿爬了上去，很快他便被火给包裹了起来，火焰在他的身上变成了一种诡异的深绿色。他的皮肤毛发没有被烧烂，但是一股钻心的疼痛从他的体内爆发出来。张千文一边哀嚎一边打滚，宋和快帮我灭火，我感觉我骨头要被烧成渣子了。宋和哪见过绿色的火焰，整个人都被吓傻了，他只能继续疯了一般的砸门，任凭自己的拳头都砸出了血。最后他用尽全身的力气猛地一撞，厚重的大门真的被他给撞开了。他看着张千文大喊道，门开了，快往出爬，快跑。张千文也顾不上疼，跟着宋和像狗一般的从门缝里爬了出去。我看着他们逃跑，平静地打开了学校的后门。大约过了10来分钟，张千文和宋和一头从后门冲了进来，直接撞在了我的怀里。两人惊慌地看着我，再扭过头打量了一下周围的环境，他们一边摇头一边惊恐地往后退，不可能，我们刚才都跑出去好远了，怎么又回来了。宋和拽了拽张千文的衣角，难道是遇上鬼打墙了。张千文甩开宋和，狗屁鬼打墙我就不信鬼。宋和拉紧张千文，别这么说，我怕。张千文咬了咬牙，咱们人都杀过，怕毛怕呀，我看就是他在这装神弄鬼，你不知道是发生了这么多事。张千文已经免疫了，还是因为惊吓过度反而撞了他的胆，他直接去一旁的食堂里抄出一把菜刀来指着我，从一开始我就觉得不对劲，又是陆欣又是这些怪事，说你是那个贱种他家安排的吧，想替他报仇是不。张千文给了宋和一个眼神，宋和扑过来一把锁住我。张千文恨恨地看着我，你惹错人了，我们敢杀一个就敢杀两个，反正我们也不用坐牢，折腾我俩这么久，我现在就剁了你。我丝毫没有反抗，反而大笑了起来，就凭你们想杀我。也许是我这一笑激怒了张千文，他咬着牙一刀就冲我的头上砍了过来，我没有躲闪，刀刃深深地嵌进了我的脖子里，眼看刀子已经砍了出去，张千文干脆一不做二不休，继续举起刀疯狂地朝我的脖子砍来，让你欺负老子，让你帮那个贱种，活该去死，你们都给我死。不知剁了多少下，直到张千文彻底失去了力气才停下手，此刻我的头已经被彻底剁了下来，滚到了一旁。我看到张千文此时还骑在我的身子上，没缓过神来。宋和摇了摇张千文，停停，不对劲儿。张千文擦了一把头上的汗，我知道，不就把他脑袋给割了吗，怕什么，谁让他欺负咱俩。宋和摇了摇头，不，你没发现他一滴血都没流吗。张千文听到这儿缓缓地低下了头，只见我的身子上干干净净，果然一滴血都没有，他下意识地
摸了一下我的脖子，然后吓得收回了手。他的身子怎么凉得像冰块一样？我忍不住打断了他们的对话。你们才发现吗？两人听到声音后，仿佛被什么东西给定住了一般，隔了好久，他们才僵硬地转过了头。这时，我的身子缓缓抬起，走到我的头颅跟前，将我的头抱起来，重新安放在头上。我活动了一下脖子，关节发出了清脆的声响，断脖的地方也在眨眼间便愈合了。我看着僵在地上的二人，微微一笑，就凭你们两个废物，在这里连一根草都回不了。你不是人，是鬼。我满意的调着脖子的角度，承让了。跟你们比起来，我觉得还是我更像人一点。二人坐在我的面前，仿佛一滩烂泥一样，完全动弹不了。宋和的大小便已经失禁了，他不断的朝我磕头。马老师，我们错了，饶我一命。张千文也双手合十，跟着附和。我们再也不跑了。老师，我面无表情的看着他们。别这样，我答应过你们可以让你们走，但前提是得你们父母来接，你们愿意吗？张千文嘴唇抖动着，愿意，愿意。求求您让我爸妈来接我吧。宋和继续低着头，我们给陆欣道歉，我们回去坐牢也行，只要让我们从这里离开就可以。我微微一笑，放心，我一定让你们父母跟你们一起走。第二天一早，他们二人的家长早早就来到了学校。我把他们请进办公室后，宋和的爸爸一改前两天的卑微，二郎腿一敲，不耐烦道：马老师，这才几天啊，您就请家长，我们哪有这功夫？我面带微笑，这不是孩子们出了点问题吗？张千文的妈妈翻了个白眼，瞧你这话说的，我们孩子是调皮一点，要是不调皮干嘛放你这儿啊？他爸赶忙附和，就是，我们可是交了钱的。我没有再回应他们，而是打开门将张千文和宋和带了进来。他们的父母一看到孩子瞬间傻了眼，只见宋和跟张千文目光呆滞，浑身是伤。他们见到父母哇的一下就哭了出来。爸妈，救救我们。宋和的妈妈激动地跳了起来，宝贝，你这是怎么了？张千文他爸攥紧拳头过来，一把揪住我的衣领说，是不是你们这儿有人欺负我孩子了？我掰开他的手安抚道，各位家长先不要着急，咱们有话坐下说。可他们刚一落座，座椅的扶手上翻起锁扣，将他们四人牢牢地锁在了椅子上，动弹不得。四个家长面面相觑，喂，这是什么意思？我解释道，我是怕接下来你们几位情绪激动，请你们理解一下。随后我转身看向那两个小恶魔，老师绝不食言，你们父母来接你们走了。宋和抱住我的大腿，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打断道，但是我现在要补充一个条件，你们两个只能走一个。什么意思？我看着他们，从现在开始你俩互相霸凌，直到一个把另一个弄死，活的那个人就可以走。张千文他爸听到这里大吼道，你说的什么屁话，故意找茬是吧？快给老子松开。我叹了口气，吵死了。一阵电流闪过，张千文他爸的椅子被一股强大的高压电击穿，只听砰的一声，他爸直挺挺地横在了座椅上，鼻孔里开始往外冒血。看到这一幕，在场的所有人全都不敢出声了。两个小崽子被我冰冷的目光再次吓得抖了起来。怎么，是老师刚才说的不够清楚吗？张千文惊悚地看着我，不管不顾的直接把宋和扑倒，拳头冲宋和的脸上砸去。老师，我明白了，我现在就打死他，放我走，放我走。宋和没有防备，张千文那沙包大的拳头忽然如雨点般朝他的脸上砸过去，他根本招架不住，没一会儿宋和便被打得满脸是血。我过去拉开了张千文，我们是霸凌者学校，你就用拳头霸凌也太没有技术含量了吧。今天你们父母都在场，来给他们展示展示你在这里学过的知识。就在张千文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宋和的妈妈尖叫道，儿子快上，弄死他呀。这时宋和拿着一个烧红的卷发棒直接就要对上张千文的脸，滋啦，张千文这下彻底被惹火了，他开始疯了一般的反扑，接下来刀片铁棍纷纷派上了用场。我满意的看着两人的举动，不错，看来你们学到了不少东西吗？宋和的身板毕竟不是张千文的对手，坚持了没一会儿便彻底失去了意识。我拍了拍张千文颤抖的肩膀，做得很好，看见墙边那个锄头了吗？你把它埋起来就可以走了。张千文看到锄头身子颤了一下，我拍拍他的肩膀，循循善诱道，很简单的，你又不是没干过，如果力气不够的话，不如叫你家长一起来。宋和妈妈这是哭得声嘶力竭，求求你放过我孩子吧，他还小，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对他呀？放过我孩子，让我干什么都行，求求你们了。宋和的爸爸也扑通一声跪倒在地，老师，我们知道错了，不能全怪孩子，要罚就罚我们好不好？我们孩子什么都不懂啊。张千文的妈妈赶紧指着宋和爸爸，是他主动找我们要遮掩这件事的，我家都是被迫的呀。宋和爸爸惊了，怒道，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那个凶器难道不是你家的吗？上面还有你的指纹呢。我悠悠道，可你们在法庭上不是这么说的呀。宋和的妈妈央求道，老师，我不知道您到底是什么人，但是只要放过我们，我们都说，我们坦白行吗？听到这里，我终于满意的拍了拍手，好啊，那你们就把真相一五一十的说出来，我给你这个机会。忽然整个屋子开始转动，房屋后面的墙面像一幅巨幕一般缓缓地拉了起来，刚才狭窄的办公室顷刻之间变成了一个浩大的审判庭，随着三声当当当的声音，坐在高处的判官抬起了头，一束神圣的光芒打在他的头顶，给昏暗的审判庭点亮了光芒。肃静，我宣布冥府审判正式开始。张千文和宋和顺着声音看了过去，看到判官，他们不可置信地揉了揉眼睛，他不是那个记者吗？四个家长的椅子也翻转了过来，也猛地一下蒙住了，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判官看了我一眼，小马，牛头快到了吗？到了到了。一个抱着公文包穿着一身西装人模人样的中年男子气喘吁吁地出现在审判庭，我微微一笑，
很准时吗？牛头。众人见到牛头后惊呆了。牛律师，你跟他们是一伙的。张千文的妈妈蒙住了，然后慢慢反应了过来。我明白了，你们一开始就是一伙的，坑我们钱还坑我们的命。牛头冷冷一笑，你说对了，你们的命确实是我亲手取走的。宋和的爸爸似乎意识到了什么，双腿都在打颤。你们该不会是我和牛头并立在一起？牛头从公文包里拿出了一沓钱，这是你们给我的诉讼费，我已经接收了。他直接把这沓钱往天上一撒，那些钱居然全部都是冥币。张千文和宋和一下看傻了。我笑了笑，火烧、电击、刀刺，你们现在还能坐在这里，你们自己不觉得奇怪吗？张千文听后愣了一下。我拉着宋和的手按在张千文的胸口，你们互相摸一下，还有心跳吗？宋和颤抖着把手搭在张千文的心口，几秒钟后他吓了一下把手抽了回去。你们到底是什么人？我冷冷道，我们不是人，我是你们亲爱的马老师，你们也可以叫我马面。这位是你们的牛律师，你们也可以叫他牛头。至于坐在上面的判官，也就是你们所谓的记者，就是我们地府法庭的判官。现在你总该知道我们是谁了。张千文不住地摇头，不可能，你在骗我们，什么牛头马面的，你们长得不就跟普通人一样吗？牛头笑了笑，谁告诉你们牛头马面就得长得奇形怪状，判官就得凶神恶煞。现在审你们的这位女判官是地府少管司经验最丰富的判官，就是专门审判你们这种垃圾的。张千文崩溃大叫，不是，我们为什么会在地府啊？我们已经死了吗？你们是已经死了呀。张千文的妈妈听到这儿歇斯底里道，不可能，那天从法庭出来之后我们亲自带孩子打车回家的，你张嘴一说我们就死了。牛律师打断道，你只记得你们从法庭出来打车回家之后你们去了哪儿？这些天你们又在哪儿？你还有记忆吗？张千文的妈妈愣住了，她爸爸赶忙接道，怎么不记得？后面我们就送孩子来你推荐的这个学校了呀。没错，那天你们打上车后就出了车祸，司机没事，你们全家都在车祸中当场死亡，而这场车祸就是我执行的，这是押解你们到阴间的第一步。等你们再见到我的时候，你们已经成了几堆烂肉。我这时才给了你们马老师的名片，让你们来找他。宋和的妈妈急忙打断，胡说，我们家没打车，没有什么车祸，我们自己回的家，晚上还一起吃了一顿饭，我做了我儿子最爱吃的红烧鸡翅呢。我悠悠道，那你还记得你儿子吃了几个吗？宋和的妈妈一下抱住头正在了原地，你做饭的时候煤气发生了爆炸，这也是牛律师执行的，你们的死相也没有好到哪里去。此刻所有人都已经慌了神，只见宋和的爸爸奋力挣脱了束缚，拉起儿子直接就往外跑。我不信，都是你们骗人的。可当他推开审判庭大门的时候，急忙刹住了脚步，门外映入眼帘的是陡峭的悬崖，而悬崖之下则是一片火海。判官清了清嗓子，那是地狱的火，一旦有一个火星沾上，就会由内而外的燃起，从骨头开始烧，而且怎么也熄不灭，烈火焚身7749年才能灭掉，如果要逃的话你可以试试。这下宋和彻底信了，他扑通一下跪在了地上，为什么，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们？我反问道，你做了什么事情你自己不知道吗？牛头平静道，我之所以接你们的案子，不是为了替你们两个恶魔辩护，阳间的审判不能让你们偿命，我们就得把你们接到阴间来，给无辜的亡魂讨个公道。张千文整个人都吓软了，他趴在地上卑微的看着判官，我们错了，我们错了，我们忏悔，给我们个机会，求求你了。判官摇了摇头，我给过你们机会，你们忘了吗？可你们已经没有机会了。四个家长此时齐齐跪了下来，判官，孩子们不懂事，照您这么说我们已经死了，我们已经赎罪了，您还要判什么呀？判官反问道，孩子不懂事。我们所有人都笑了起来。判官看向了我和老牛，还记得500年前那个案子吗？牛头笑了笑，记得，咱们仨一起办的第一个案子吗？那年有个黄口小儿，看起来天真无邪，竟残忍地杀害了邻村的孩童，抛尸水井。我命你们将那小儿带来之后，他玩世不恭，不以为意。我看他饿了，便准备了一碗饭，将筷子倒着插在碗里递给了他。他看到之后，先是把筷子调转了过来，抱起碗就狼吞虎咽了起来。张千文的妈妈谄媚道，您看，我就说判官人美心善，对孩子做错事还是以关爱为主。儿子，快跟判官道歉。我打断道，那你知道当时判官说了什么吗？张千文的妈妈笑容凝固了下来，尴尬地摇了摇头。牛律师冷冷道，判官说这小儿既懂鸡宝，一直反正，以明事理，力斩不恕，随后便被腰斩，现在上半身还挂在黄泉路的柱子上，警示亡魂呢。听到这儿，他们的家长脸色全白了。判官拿起法锤再敲了三下，现本地府审判庭对张千文、宋和作出判决，张千文、宋和二人故意杀人，证据确凿，罪名成立，二人长期霸凌他人，手段歹毒，毫无怜悯羞耻之心，后竟丧心病狂，预谋杀人，手段极其残忍，令人发指。双方父母选择包庇纵容，还帮其善后埋尸毁灭证物，视为从犯，其心可诛，所犯之事不顾天地人伦，人神共愤。现本庭宣判，罪人张千文、宋和开膛破肚，令阴虫啃食其内脏，刑期200年，不得缓释。刑满之后，打入畜生道，永世不得翻身。双方父母凌迟后，打入炼狱，刑期100年，不得缓释，后流于阴间，不得还阳。听到这个宣判结果，所有人都疯了一般的跪地求饶。可为时已晚，两列阴兵走了进来，将他们纷纷戴上了镣铐。我回头看向他们，一开始你们试探性的欺负别人，发现并没有得到惩罚，甚至还得到了有男子气概的夸奖。再后来，你们发现每个人都独善其身，没有人制止你们的暴行，你们就越来越变本加厉，最终想到了杀人。你们很聪明，你们当然知道你们还小，杀人不需要偿命。可你们阳间有句话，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举头三尺有神明。当你们作恶的时候，就应该想到阳间的法判不了你，到了阴间加倍奉还的道理，不然阴间为何要存在？他们还想张口争辩，可是只见阴兵拿起几块烧红的烙铁，从他们的嘴里塞了进去，他们的灵
魂都痛苦地哀鸣起来。可他们不知道，这些惩罚对他们来说不过刚开始而已。等他们都走了之后，一个若隐若现的身影出现在了我们的面前，那是陆欣的灵魂。陆欣含泪向判官鞠了一躬，谢谢您判官，我无憾了，可以安心地走了。判官一改刚才的威严，转而温柔道：陆欣，我把他们没用完的阳寿都加在了你下辈子的生死簿上，你待会儿就可以去投胎了。你可以在三生石上选你想去的人家，选择你下辈子的人生剧本。你是个好孩子，下辈子你要幸福快乐。陆欣红着眼睛摇了摇头，因为我爸爸妈妈余生都要生活在痛苦之中了，我哪儿也不去，我想在三生石那边等着，下辈子我还要投胎和我爸爸妈妈做家人。说罢他便挥了挥手，化作一道光消散开了。我回过头看着牛头和判官，他们的双眼微微泛红。这时判官拿起法锤敲了敲，好了，我们该办下一个案子了。一个小女孩被侵害致死，而那个小恶魔现在却若无其事的待在什么矫正学校里。辛苦你们跑一趟阳间把那个小恶魔带下来。我看着老牛微微一笑，好，我们这就去给他办转学手续。全文完。